我来自偶然，像一颗尘土，有谁看出我的脆弱？我来自何方？我情归何处？谁在下一刻呼唤我？天地虽宽，这条路那这里小雨，明天给你凑齐，明天给你送过去。哎，坎坷辛苦，我还有多少爱？哎，上哪去弄那些残余啊？多少泪？要苍天知道，我不认输。感恩的心。感谢有你伴我一生。阿姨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勇气做我自己。阿姨啊，你那面包能给我一个吗？我也饿了。感谢命运。谢谢阿姨。花开花落，我一样会珍惜。老板，要的面好了。感恩。阿姨啊，你那面包我吃了，我的面给你。去做我自己，感恩的心，感谢命运，花开花落。喂，妈，我今天发工资了，你的医药费我凑齐了，你放心好了，我晚上就送过去。哎，兄弟，你下。兄弟，你东西掉了。我没掉东西啊。兄弟，你良心掉了。你良心掉了。大姐，看好你的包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我准备好了，我等一会儿就给你送过去。嗯，好的好的。嗯。哎，大姐，这是你的钱吗？哎呀，是我的钱，谢谢你大兄弟，这可是我奶奶的救命钱呀，谢谢你兄弟，谢谢。拾金不昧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。老铁们，为这两位好心的帅哥点赞。我爸的医院不用停，住院费我正在凑，凑齐我给你送回去。好，哎，吃好了没有？吃好了我们就走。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，快了。
吧，走吧。哥，都扔地上了，你怎么还吃啊？洋洋，你知道你今天做错了什么事吗？哥，怎么了？我做错什么事了？你今天做错了两件事情，第一件事浪费，第二是不爱护环境。不爱护环境，就等于不尊重环卫工的劳动成果。我吃不完了，扔了有什么错啊？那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做错了什么事。即使我们的生活一天一天的好了，我们也没有浪费的权利。要倡导光盘行动，杜绝餐饮浪费。洋洋，记住一句话：成由勤俭，破由奢。第二，你乱扔垃圾是最不文明的举动。国家都在提倡保护环境，并且把保护环境列入了国策里面。保护环境、爱护环境，并不是靠一个人来完成的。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保护环境的责任，保护环境要从自我做起。环卫工每天天不亮就起床，把城市打扫得干干净净，他们付出了多少汗水和辛苦，才换了这么干净整洁的城市环境。你觉得你随地乱扔垃圾合适吗？哥，我错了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再乱扔垃圾了。哥，我们走吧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说的对吗？如果觉得我说的对，麻烦给点个红心，加一个关注，让更多人知道爱护环境要从自我做起。去哪儿啊，美女？去步行街。走。美女，到了。多少钱啊？你给15块吧。给你20，不用找了。哎，美女，美女，找你钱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怎么侮辱人呀？原来你有手啊，干嘛用脚关门啊？瓜子虽然好吃，但你也不能乱扔啊。你尊重我，我尊重你，你不尊重我，我又不是你爸，凭什么惯你这臭毛病？民工大哥，能帮我捡一下东西吗？我举起了手中的酒，今生就做朋友，就算天高地厚，咱也要一起走。谢谢啊。喂，副总，这几天的夜班能不能让我加？我妹妹快要开学了，需要2000块钱的学费，我想多挣点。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。山北望，勇气卷马，长嘶剑气如霜。